我感觉这就是10块块啊，CACO3。收到了一个 ASMR 博主的快递，据说是他拍助眠视频时候吃的美食。那今儿咱尝一下这 ASMR 美食，它是能有多助眠哈？走你！好，第一个，这应该是这黄不拉几的感觉，好像是那个蜂蜜糕。走，哎呀，这玩意儿真黏呀，这玩意儿。走，哎，走，哎，走，走，哎，走。来，不知道这是什么糕啊？还尝一下。哎呀，这应该不是蜂蜜，这蜂蜜应该没有这么甜。我靠，这大齁甜，感觉都齁到我这脑颅骨里边了都。哎呀，我形容一下这玩意儿有多甜啊，大概就是好甜，像你一样。不是你吃这玩意儿能助眠吗？你吃的时候不得齁的卡嗓子吗？我糖精做的吧，感觉比那印度糖都齁。好，下一个石头块吗？这是哦，这应该是那种能吃的土块。哎，这玩意儿嚼起来感觉那声音应该是还不错的，尝一下啊。不是这个不是工地捡的10块块吗？我感觉这就是10块块啊，CACO3。哇，我感觉嚼这会儿嘴都给磨上了快，倒是不难吃，有一种蒙脱石粉加蜜的粉的那种味道啊！我赶紧给吐了啊！感觉这玩意儿不吐，过一会儿这嘴该给我磨上了啊！哎呀，感觉这胃里反水的时候吃一小块这个应该能管事儿啊！下一个酸黄瓜啊！这位朋友可能不知道我在酸黄瓜界的地位啊，就俩字儿，王者啊！走，哇，有点那个汉堡里边那酸黄片那味儿啊，但是感觉比那个还酸，小酸黄瓜，尝一下啊！哎呀，有点酸度，有点酸度，哎，有点酸度，哎，有点，我感觉这酸黄瓜跟刚才那10块块一块吃合适了啊，这俩正好就中和了哈。尝一口它这水儿，哎，哎呀，我靠，这是。哎呀，这水有点东西，我这水感觉比这黄瓜得酸1倍，还行啊。这酸黄瓜加这水应该能给到一个量子中酸的这么一个水平啊。但是感觉这黄瓜嚼着也不是很脆的，你吃这玩意儿能助眠吗？哦，下一个，这什么东西？这一根儿，哦，这是那个琥珀糖啊，这看着有点像那种玻璃棍的感觉，来尝一下。哎，这个还不错。它这个表面是那种脆脆的，然后里边好像就是那种软糖的感觉啊，也不是很甜，然后有一点那种葡萄味儿，嚼起来声音好像也挺好听的，这还意外的还不错啊。行了，感觉这做 ASMR 这味觉一定不能太灵敏啊，像我这种就肯定是做不了了啊。